在桃园市龟山区万寿路一段与自由街口，不幸男子骑乘重机车由桃园市往新北市方向行驶，未依规定两段式左转在路口等候，当灯号变换，随即骑机车欲进入自由街时，被曾姓男子骑乘重机车由新北市往桃园市方向行驶，未遵守交通号志发生擦撞，双双人车倒地，造成曾姓男子脚部骨折，不幸男子多处擦挫伤，双方酒测值均为零，全案依规定处理。